收获了嘛，再拍1、2集那个小游戏系列，我就换别的游戏。今天啊，时间很到，我换别的游戏，像那个这个是一个叫做是 FB 我玩过，我跟我哥没玩过，所以说有意思一些，用这个拍片，然后这个算不来玩了。我不看广告。非常不错，非常真的非常不错。又是广告，讨厌死了。现在啊，买看广告，没事吧？这广告也是很快过了。广告没用。
哇！我都不要退了。先把它炸死，然后做出做的，不够就把它炸死。啊，我太强了！好，我回去。下关，我也是跟人家是一样，我上关，漂亮。这些说你虽然用有自己的这个有东西，那我发现把它变有东西。真的很重要。呵呵。不用说了，肯定有人懂。刚才游戏莫名其妙，不知道咋就赢了。要关就关掉游戏，好了，反正也玩3关了。不要分享。这个人，等下就打死他。我自己下去玩。哎呀，我才不会玩，我去玩那个昨天录制视频要不了 box 啊，比较好玩嘛。好啦，废话不多说，本期视频就到这边，大家记得订阅还有点赞哦。说错什么，大家可以在下方留言，我会一一去看。各位观众，大家再见。